今天好想要，天天都想要，要吃喝玩乐，要八卦内幕，要社会新闻，要解决问题。刘君耀下午两点，非要不可。好，我的九八新闻台，说句不是非要不可，让你非要不可的刘君耀瘦要要，又到礼拜二揭弊达人林瑞图，水道在我们现场，水道六。这个职业被告了，职业被告又来了，被告又来又来。哎，你们在讲职业被告？各位听众朋友，班长，所有班长，各位网络上朋友，大家好。好哦，你今日穿粉红色的哦，看起来这不是个暴徒，粉红色又多哈，也不是粉红色大象，哎，哦，也不是顽皮豹，哎，啊，粉红豹，反正顽皮豹没败了。啊，粉红猪也不错啊，粉红猪也不错。哦，啊，你粉红猪，哎，哦，水道啊，哎呀。你穿安尼，粉红色看安尼啊，安尼气色真好吼。不是气色真好，即马破病啦，哎，即马未检查出来啦，所以这个以后啦，啊，叫我用哦，你第一就知影。哎，记得我若安怎，你会记得招蛋饼去甲上香。你咧讲啥话？上香，你是啊？啊，有影啊！你往生大帝。我会过，都一个古早人，连迄个上天主，活到888岁嘛，也过身。人生自古谁无死，牛取丹心照汗青，对吧？哦，啊，这句话是上面上讲温天祥，温天祥对吧？正气哥啊，是是。所以我对外生命，我昨天呐，我某世界医学会人嘛，对啊，我世界执行长，我执行长，对啊，我联合国呢，联合国世界医学学会执行长，台湾之光局管理的起码。他在台大那个杜永光教授，杜永光教授，难怪他叫台湾之光。哎，光是咱当然给他注重，咱当然就是台湾之光啊。对啊，对啊。所以杜永光教授，他是台湾之光。因为吼，世界脑血管内底吼，以权威呢，以大家有一个杜氏疗法。我就会将给你公开几个大人物，有一个分期公司的县长的董事长，男子就叫袂。忽然叫公司的航空公司设定，那都决定啊！哎，我卖公名嘛，得绿色的嘛。啊，卖无啦，人家那绿色的。不是，我说那绿色利用什么震动？人家那个扛棒是绿色的。啊，一个有一个国的一个金矿，一个国的金矿。哎，当初政府人嘛是救起来。哦，那样哦，啊，都是脑，都是脑中风，所以脑中我们现在就是要，所以他专精是脑宣传脑中风。对，我们现在是在全世界一直在宣传，因为我们现在那个经过联合国的统计嘛，今天到了，到了现在是他的统计到12月，是12月的月初了，哎，现在全球有癌症的，哎，1410几万的。才一千，全世界呢？1417万人，今年得到的啦，那算得很少了嘞。哎，很多了，我还以为很比去年已经多了8%了。哦，真的哦，比例上已经，因为全世界你看七十亿，但是今年又给1410多了，多出这么多人，多出那么多人了。哦，那这样子，就是这个代表公咱的地球的污染嘛。对呀，日月光，不什么叫日月光？对，哎，我，咱哦，咱当然作用的啦，咱当然你看，会使食塑化剂也食袂死呀，哦，啊，迄个绿，迄个些铜绿叶树啦，叶绿素也袂死呀，铜叶绿素啊，袂死呀，洗衫啊，都啊个爱用迄个农药来洗啦，啊，蜜嘛，我袂叫，啊，蜜嘛，迄个有迄个。像去越南进口迄个美军的啊吼，美军在那边的时候，因为要赶尽杀绝越南人，所以用狙击不，迄个伊啊海沙公的成绩哦，转港整个农作物都把它弄下来，就是让它里面中毒。对，所以越南很多战后很多现在到20-30岁的这些都畸形儿，对，哦，有畸形儿大的造成现在是没有办法。弥补的一些后果，反正台湾人吃了也好像没事。不，当然，只要作用诶，作用诶，干那有影咧？只要作用诶，我讲恁台南是诶，吼，精神加用啦，身体即马可能大。这叫做台湾一定强啊！啊，台湾一定强，吼，迄台湾人是有够用诶，我这唔食人母噶吼，吼，咱就那日月光诶咧，日月光探钱探个正侪，啊，然后污染那么严重。
很可恶啊！这咱咱家己爱修了检查。哎，人家有钱的特权嘛。哎，为什么他们都能够常常生存在这个社会上？而且我就要问你这个，其实而且要。就可以直就可以，今天如果不是被人家一直发现，被人家一直抗议，哦，不是被那个媒体铺露出来，是我们的这些主管单位、地方政府有要管吗？嗯，就像屏东他检举哦，陈启祥、就是那个那个地永公司、那個、地永那个老板，嘿，哦，林立士一条案，对，对哦，那個、老板也能够把那种贿赂渣。那里面都含有那个硫酸铜，那个硫酸铜是多毒的东西啊，哦，铜硫渣这样子把它整个就倒在那个倒在农田跟水跟那个水源地，对，你看现在就不了了之啊，可是你不是下去查了啊？查啊不了了之啊，查也在你节目中讲了，检调单位要去查、啊、哦对对，那你高雄市政府也涉案的那么多人，那你环保署，你像国民两党是两倍为奸的，你中央是国民党执政，地方是民进党执政的，你为什么不开罚单？你为我为什么不去抓？你说日月光成立多少年了？对，你看张前生这個哦，你有了解不？我对足熟个啦。啊，他跟扁政府的时代好像就已经很那个。他以前是也是我讲啊，生意人没有祖国了，个个是对赌吼。地少地济尔，哎，我听有，大赌啊，小赌啊，我听有，拢有地，哦，拢有地，哦，国民党、民进党，大都地啦，哦，生意人嘛，生意人嘛，没有祖国，哎，你若对国民党企业，就知国民党要调啊，哎，马英九伊要选举，你甲对企业甲调，啊，民进党知可能输啊，对三千对，啊，对对对，对三千万对，对对，啊，靠边了，民进党遐就未来哩咩，哦，因为哦。我等下你意思，因为动算的，比如讲是动算总统的，但是有人动算立委的啊，对不对？你不你嘛先好诶。我唔会啦，我唔要，我是足敢讲话啦。啊，你讲、哦，我讲啊，像即届选举啊，哎，哦，你迄、那个一点万又得偌济？张先生哦，一点万又得偌济？我还知，伊是每一间拢才一百万，佮伊公司是偌济？你按你的简单去甲查，伊是政治现金。是每一也每一每一间子公司拢会使甲对，交费一百万。啊，安尼有几间？有四十几间。四十几间，就按四十几万。含国外，啊，就四千几万。含国外大陆的，拢只要登记在台湾的，伊拢来遐。啊，就四千几万嘛。哦，唔知啦，我是唔知，确实唔知。我来用算的啦，一间一百万。最少一百，你若讲叫合法合理的四千外万啦。啊，为什么？因为这个现金有一个规定，公司人最多一百万。啊，因为是一个母公司还是集团？啊，必须要赚钱。它是一个集团底下的子公司。啊，我意思说，子公司都可以吗？都可以，它可以分散到每一个子公司都可以。哦，不管你，它也是独立，不管你是不是一个集团的，对对对，都可以，都可以。啊，你讲中照我们政治现金法，哎，那个是固定。啊，你有干嘛日月光？哎，奇怪了，这次在高雄出事。你有请那个立委林黛华起来骂，你有看到那个那个不？那个黄少照，黄昭顺，哎，黄昭顺，林美，哎，哎，我若无听管碧玲加那个，陈其迈林美，你的意思是什么？他们是民进党的。他们是民进党，啊、这跟党民进党某人出来骂啦，啊，国民党某人出来骂啦，啊，但是啊，那个出来骂那个黄昭顺没，我有出来骂，对，啊，林黛也无出来，伊某出来骂，哎，那为什么上爱骂人啊？做爱骂人的是谁？管碧玲加陈其迈，拢点点，哎呀，那无骂，你的意思是啥？啊，我奇怪，合理怀疑，不是，我不是合理怀疑。你不是怀疑我这个人哦，我就是哦，我跟你讲，你对什么拢会知？我愿意死在沙场上哦，也不要躺在病床上。我宁愿被枪打死哦，我嘛也不要被钱淹死。哎，我那有病，赶快害死呀！哦，好，啊你我嘛去立法院问啊，哎，我是立法院最高顾问啊，
我也做过刘伟啊，我就问啊，为什么不问？嗯，哎呦，那个时代啊，你戆个就够戆啊，未白痴啊。嘿，较早政治现金摕，即摆是要讲啥啦？哦，拿钱的手软哦，对不对？吃人嘴软、啊，吃人的嘴软、啊，拿人的手短啊！啊，所以讲，你讲你哪只戆啦？可是拿了政治现金，政治现金无罪啊！啊，但是总是歹势讲，你今仔比如讲瘦腰腰，我甲你遮尼好，嗯，你如果犯错，我敢敢安尼？哦，啊，你真，你若阁对我足好，政治我咧选举，你阁还叫唔对？哦，你要自己讲政治现金，这样你怎么好意思来？我怎么骂你？哦，哎，可是我问你哦，啊，卡一百万尔吗？那啦，迄一百万是明的啦，是定期的啦。啊，存这款就差不多下面 under table 的台面下，迄种几啊倍啊？对嘛，我也想说100万，100万就要买到一个人封口。没啦，迄种几啊倍？太小的钱了嘛。迄种几啊倍啦？哎呦，林毅士，那林毅士要 table 要摕几千万呢？你知张先生是外好嘢人，你知？我知啊，伊是排行20名台湾好嘢人。你现在几啊？2700亿哦。伊是董书善啦。哦，总资产2700万元。哎，啊，伊个人的资产已经即卖是明的，就净值的啦，净值的哦，无算落啥物啊，哦，大家认得认得了，伊家己使随时要用的唔用的，迄伊家己剩500几个，无怪会使，无怪会使开一个月100万包养一个小三，人家有才调的呢，对不对？你无100万包人，对不对？你是嫌人安怎样？不是啊，不是，总是有钱归有钱啦。你若有钱要去包啥，拢无要紧。当然啦，你莫把这个歹事结吼，提出来对吧？大家就歹事结安尼讲污染所有的咱的一寡人要吃的物件，啊，政府个人财富注税免税。我要跟你讲的，就是这，伊要安那赚有钱，伊要去安那娶查某，因倒代志。但是伊要安那赚有钱去娶查某，伊就是靠这个赚钱啊。啊，我讲嘞。有钱的奸商啦，啊，没钱的受伤啦。哎，对吧？对，啊，咱这无钱的善有人的受伤嘛。啊，所以讲吼，咱就单凶嘛。咱这社会哦，我甲你，我还讲安尼啦。像伊即马，他们现在在跟人搞。你看彰化县政府就抓一些像那个什么赌迄个无，迄赌迄赌金呢？是赌金呢？迄个我赌。哦。啊，彰化高雄。这拢是咱台湾的米仓呢，对哦，嗯，啊，今仔才变安尼，啊，卖公山米仓，彰化是真的是米仓啊。咱刚才我们在讲那个陈启祥，哦，伊迄阵去提板单，对，你看万丹乡的那个农会，都那个跟咱陈启呢，陈启，哎呀，哎，他那里面有什么？你知道？坑个水源区啊，有啊，你去拍的照片啊，水源区啊，啊，去卖。遐人大家食的，你看癌症，我拄仔你讲癌症，你知咱台湾的癌症是超过增加的程度是比人家较增加，不是8%。我们台湾的癌症是全世界现在咱的死肾，嗯，肾型嘛，对，是全世界比例最高，第一名，哎，对，最高，我们的胃癌，对，也全世界最高，嗯，胃癌全世界最高，嗯嗯，哦。我们的血液会引起脑中风，嗯，也全世界最高，嗯，我那天我在听那个台北医学大学、校长，对，还有我们一些教授，嗯，哦，医学教授他们在讲，台湾单单哦，你不要说啥，他说单单脑中风哦，就已经让人民一年损失差不多1兆8000亿台币，今年呢？今年一年1兆8000亿，一兆八千亿，因为。我相信哦，因为咱的健保几乎前一个月，后面都是你家庭自己自理。我们还没有算那些请外劳、请看护的钱哦。你现在听我讲完，你现在听我讲完。你说，现在我们台湾是不是都要双薪家庭？几乎嘛，大家都要赚钱。阿妈爱出来做工课，某爱出来做工课。啊，囡仔教啦，哈啊，囡仔小加安亲班。啊，无爱寄看隔代教养，看阿公阿叔阿嬷那边啊，就只有寄迄个安亲班啦，啊安亲班，安亲班在发生那种虐待死亡的事情那么多，那阿舅妈来啊，哦，我舅妈来，我讲你听，哎，阿舅那无钱，无钱，无钱，趁
伊人阿婆拢在一个三赚三万，一个赚两万五，加起来五万五。你甲想看嘛？伊若讲要请一个看护，一工最少偌济？你知？就讲看护一工两三千，对不对？两千五。两千五嘛，你安尼我还有点概念。两千五。两千五。哦，啊，你唔是，你袂使虐待，依照劳基法袂使超过十二点钟，是你要超过，你要请两个。请两个。来请两个，一工五千。五千，一个月十五万。唔是，一工五千，一个月十五万。十五万嘞、欸啊。你银行无请五万，赚五万。赚赚嘞，准甲赚五万五六万。拢免食，拢免用。拢免食，免。啊，你付都付这。啊，要安怎？啊，还佫无够，啊，佫欠十万。哎、欸。啊，十万。来共抢啊！啊，无变啊！所以这些人吼、哦，说我说咱台湾人小够用啊，按塑化剂吼、哦，塑化剂吼，即、哦、摆大家已经我看打袂记啊。嗯。哦，过来你看，什么莱克多巴胺啊，什么同叶绿素啦，哦，讲甲油事件啦，哦，即摆咱今年头咱也讲啊，遮年尾啊，哦，咱就讲台湾就是假尔，哦，啊，台湾即摆台湾民众诶，是一关同性恋的假。我知。啊，假马乌，假马乌，假老马走上街头啊！你，他们要求要同，伊要同性恋，要啊，反正假啦，哎呀，后人讲，奇怪，已经咱党乱去啊，哎，后一夫一妻制的嘛，走上街头，啊，多元的同性恋的嘛，走上街头，哎，咱党到这里乱上，不，因为有多元入学嘛，所以我今嘛多元婚姻呐。我是早晚是乱杀，我是看拢乱杀，我嘛无啥来，我先进广告，广告之后呢，继续跟林瑞图来聊。好，我来九八新闻台，我是刘俊耀，瘦又要接臂达人林瑞图在现场，徐导你好。哎，你好。哎，啊，台湾是乱杀，那其实你乱杀，咱拢跨乌啦。这些的弊端，哎，这边怎么来的？哦，那等我们以前读书，常常听老师啊，听一些前辈在跟我们讲。说政策的失败比贪污还严重。对，对。那你今天这是政策加上贪污啊？是啊，加上严路。所以你看嘛，日月光的张先生为什么能够这样？外公，你有没有？你我不晓得。市长、县长，认真要来抓你，你敢走的？我环保署署长认真要来抓你，敢走的？我当然讲一件事情就好了哦，这样子讲大家可能会比较不会隔靴搔痒。我跟张先生曾经非常密。非常近的坐下来喝酒，在哪里你知道吗？以前呢、啊，敦化北路，以前敦化桥还没有拆掉的时候，旁边有一个歌星开的，哎、欸，算是一个好、哦，一个，哎、欸，应该是说我们一个掌政大佬的小老婆开的一家皮亚罗吧，那个是一个会员制的哦，那里面呢，以前一个歌手叫什么曹松章。那个盲人歌手在那边驻唱的，那谁啦？以前刘太英啦，哦，谁的都喜欢到那边去。名流啦，啊，政商名流都一样啦。有一次我被邀请去那边喝酒，那你算政商名流？没啦，其实经常去啦。但是呢，那一天去是跟谁，你知道吗？在座就只有两个人，一个叫做张前生，一个叫做我之外，还有一个我的老板。我不敢说我的老板就不想看在头家，对啦，我卖公家，你卖公家，你摘，好，啊，那就只有三个人，但是做什么只有三个人呢？我就两个那个大的那么大的老板，怎么会只有我去呢？哦，原来就是呢，老板啊，这个是谁？然后呢，这个他怕你把他洗了，嗯。大概就是有什么事情，那因为我们当记者，我们当记者很敏感的，很敏感。这到底是我头家他们找别人那边找你？是啊，我那个是个小记者，我哎，这是我讲的是十几年前的。你卖啊，谦虚啊啦，十几年前你就大白啊。没事，但是我正经，我来讲，啊那那嘞，看在十几年前你就搞个冰冻关于关于会议长郑泰奇共写个人物件，先甲你拍，你还阁洗白？啊我嗯，啊我着洗白，呾紧走，我呾走好拍，走好叫。走什么走好拍？走好叫。走好叫啊！走你同事走好叫。我正走好叫，我困咧车顶，你知？我困咧车顶，迄我嘛定。困咧车顶，甲伊拼。迄为着避案，我定嘛去用逼甲唔停甲等伊。啊，所以讲咧话，那一次我就会知道说，哦哟，这个商人不简单。他会去用一些哦钱或广告，因为什么？他下广告，他用广告或干嘛收买嘛？然后呢，就跟我们的大老我们的老板，然后呢，哎，这样子就建立一些一个关系。然后你知道吗？当场现场哦，其实还有谁？哎，
不是在我们同一桌，我们隔壁其他桌哈、喔，还有很多党政要员。我跟你讲，那个年代哈、喔，就是这样子在玩的啦。然后呢，刘太英上去一唱歌，你知道吗？两三个老板抢着上去跟他。刘太英唱歌听。哎呀，但是没听，你不知道。虽然是我读的大学的，较早。啊，伊个足爱唱歌嘞。院长。伊个足爱唱的，啊，伊若去咧唱吼，伊去咧唱的时候，两三个头家吼。钱无，钱要去哩帮伊落迄个吉普哇！他旁边钢琴，钢琴旁边都有个大鱼、大酒杯、大水缸、大酒杯，很大，大到那种就是我们那个手啊圈起来这么大，里面都是的千元大钞。嚯、嗯，一个人摕出来金钞拢两三千，安尼捡回，你知无？哎、欸，两三千，迄是我一天的薪水呢。对、嗯、啊。阿姨，等哦，大家比拼命，你怎啊？你甲抱，你甲抱家生啦，你甲抱家生嘛。啊，就刘太英唱一条歌，你话大家咧欠了五六千块。嗯。啊，所以讲迄个情势嘛，就快嘛，就快伊来唱诶。短片哦。咦，对，他就说：“哎、欸，太公，那再唱一首吧。”嗯。那啊，就欢喜啊，搁唱一条，唱条了哦，大家搁去啊。啊，伊个面无音存啦。哎呀，啊，你无多，我讲。唱歌我就捌听过啊。啊，所以讲啥就啥。伊听唱，我就爱啉酒。我嘛歌手呢，我嘛讲你歌手呢。你唱比伊好听侪咧。啊，我那变做人啦，为着啥听伊唱，我爱啉酒。啊，家己哩规啉到茫茫，安尼听，听无啥好呀。艰苦嘛。哎，我讲，嘿吼，遐一罐。咱已经回归正传，无即摆。我要讲的，就是张先生即款官，他做商人的人，他用怎么样的方式呢？去包围这些镇，啊，所以讲，像你讲的啊，你讲迄个时阵，为什么你讲即个管碧林存在，啊，咱拢点点，陈金曼拢点点，是啊，你对因足了解的啊，啊，就是政治现金吧，是不是？啊，哦，较早小同庭嘛，捌做过啊市长，吴敦义嘛，捌做过啊遐市长，啊，国民党的啊。国民党民进党拢做过遐事，遐陈局嘛做遐事。哎，这间厂底下已经起偌久啊？啊，这厂都起几啊十年，啊，这人拢历任的市长，啊，咱无人要抓。对，啥无抓？啊，那遐拄好，迄个若毋是林义士这条吼，嗯，去崩起来，嗯，吼，嗯，迄条只要讲陈启祥，这条中钢的伊安尼，伊到尾安尼去只安尼舞掉。雾出来，嗯，奇怪，啊，高雄人落来用安尼污染，嗯，啊，彰化人落来安尼用强污染，嗯，啊，有国民党，有民进党，嗯，不管换什么党，换什么党嘛，拢同款啊，这根手，换什么赛，啊，这根手嘛是同款底下咧偷排这些废水，什么废水，毒水，哎，那不是废水啊，是毒水，因为是经过一个。往那盐砖够，往迄条里底够含有硫，还含有那种镉，对，还有汞，那因为很毒嘛，水银呢。咱较早你也记得讲，古代的人哦，那皇帝如果要把一个人赐死，有一种极刑的方式，就是叫他饮那个汞是的水银啊。而且丁蕊吼，肉跟皮会分开，哎。是是而且嘿，咱分开俩，我讲个啥？还有，为什么秦始皇伊做伊个兵马俑，伊个地下是兵马俑？对，伊到尾拢住迄个水银无？对，有汞，住伊个四边啊。哎，是安尼。迄个被皇冠人去偷的。哦，那是去破坏伊个，去中毒。哎哎哎，中毒。哦，这种东西这么毒，是在工业化学上使用。对，而且美国你如果含铅过重，嗯。这个都要判很大的刑，像我们这最近有非常流行的黄色小鸭，哎，黄色油哦，你来这讲，那个讲含有汞，就是铅中毒，是，所以那个汞，对，汞啊铅，对对，哎，去看就惊，我囡仔去提鼻吹的，怕条子拿到嘴巴就会中毒，是啊，哇，啊囡仔，看看囡仔提这个你吹是，啊怪奇怪，我讲吼，那种颠不。灯不点都会不亮哎、欸，嗯，啊，这种情况你这种，啊，我们台湾人呐、啊，生活在台湾这块岛上的人民实在是有讲的讲好听讲有够用的啦，讲歹听讲有够可怜的啦，哦，哎，但是你会看到一点，可怜你可怜，但是呢，投票的时候选举的时候，他们还是去支持这些政客，对，啊，这些政客呢，他们呢。
你看像这一次揭发这些事情的人，难道是这些政客吗？不是，是啊，这些民意代表，照理说民意代表，你是民意代表，对啊，民意代表的职责是为民喉舌，对，就是要去揭发的，然后监督政府，让人民看紧荷包、嗯啊，结果呢，都是媒体。你知道我刚才揭发弊案，我有一我话我们做者我。如果避案师叔哈，避案终结者，对，往生大地了，揭弊大人，这样做一大堆，你做了你何为嘛？哎，啊，我这封号拢是媒体封我的嘛。对，啊，我嘛感觉足奇怪，我感觉有一阵向工作上，我讲我爬粪者，爬粪，哪赛？哪赛？哦，哪迪赛啦？哪迪赛？哪赛？哪赛？打迪赛跟哪赛哥哥？讲我哪赛？哦，去爬粪赛，专门嘿。所以我等你拍阮，感情拢甲阮咁样聊天，你知道？但是我讲，迄是台湾话有一句话啦，西行是愈乌愈臭。嗯，啊对，就是因为那个臭不可闻嘛。啊，我臭，啊就去遐，就直接拉出来。啊，因为臭不可闻，因为这里面我跟你讲，这个哦，这些弊端哦，你盖在那边呢，几十年呢都没有人去管、去看、去监督，它就会一直在那边发生。所以我们到现在，啊，你呕出来全部臭臭毛毛。2013年是民国102年的12月，我们现在我们今天我就陪着我们伟大的班长受邀要来讲这个检讨，我们今年怎么这个台湾怎么那么奇怪？嗯，不过哈、哦，检讨这个之余啊，我其实我要帮林瑞图讲一件事情。林瑞图哈、哦、去挖这些弊案，揭发这些事情，为了我们的生活环境呢，可是呢，他竟然被告哈、哦，那被告今天我要讲一件事情。就刘培生，我们的大巨蛋呐、啊，大巨蛋延宕了这么久，哦，93年延宕，通过延宕到延宕，为什么延宕到101年才可以开始盖？好，所以说你那时候呢，跟赵腾雄你们一起呢揭发了这个事情，就是说，因为赵腾雄他是得标者，有检举到市政府啊，市政府现在那边委员不敢让他通过。对，赵腾雄是远雄集团的董事长嘛。哎、那林瑞图，你们两个现在你们到台北来哈，在忠孝东路国父纪念馆，国父纪念馆定在不在？在啊，算不在啦，嗯，无啦，因为有的人无来台北过，你袂使讲。不要紧，但是你听咱的节目的人拢知影啦。我问你，然后跟那个建筑师叫刘培生，对，你们中间王永庆的女婿，好，结果呢就离婚起来。就现在很好玩的一件事情，刘培生哦，他去告了赵腾雄跟你嘛，对，两个都告，但是告的方式不一样。因为呢，他对赵腾雄他是提自诉，自诉直接到法院去，地方法院去。但是呢，他对你呢，就是去按铃申告，地检署。嗯，结果你被起诉了。对。然后呢，赵腾雄呢无罪。哎，无罪。他自诉只有被判无罪。对。我要问你一件事情，为什么赵腾雄无罪？如果赵腾雄他自诉他无罪的话，你应该会不起诉啊。对啊。或者说倒过来讲，你起诉了赵腾雄，应该会判有罪啊。应该要判有罪。那为什么会这样子呢？进广告，广告之后呢，天地略图来讲。好，那九八新闻台，我是刘君耀，受邀要揭弊大人略图，在我们现场水调理由。所以你微困嘛？我不是我微困，微困，因为我不是财团。啊，懂了，你不是财团呐？赵正强、赵董那里远雄建设，你那是什么投机呢？你那是财团，你是财团，你就不会坐在这里的啦。好来，所以呢，我改赵正开记者会，他那个刘培生用自诉到法地方法院去，赵正强无罪。对，阿花抓有罪，你说你被起诉了，我再起诉了，还没有有罪啊，起诉了。啊，再起诉这个检察官，哎，现在可能过几天呐，美国有一位参议员要到台湾来了，是，哦，要到台湾要来跟我开联合记者会啊。啊，真的吗？开记者会？参议员呢？参议员现任呢 ？Senator， 参议员是很大的，众议员，可能会两个来。啊，来参议员要来哦，要两个要来台湾开。跟你一起开记者会，对，因为我的许董啊，许博甘丹，他是开什么记者会？也是他在那时候马英九在7月份去访问美国的时候，是美国的国务院，嗯，已经有给他，嗯，我跟马英九讲，嗯，讲他们的美国的企业，嗯，被一个你们台湾的检察官，嗯，把他恶搞了2000多万美金。那这个检察官是谁？就是把我起诉这个检察官啊！哎，这个检察官现在要退下来了，可以讲名字吗？哎，要退下来的，我叫他不能退呀、啊。哦，退下来、哦、要这就退下来，我以后我怎么讲他？啊，哦、我等我记者会开的，我第一
就我伫从来你的节目经来录的。OK， 啊，他这对啊。嗯、他退下来，他已经戒，他要去当律师，他要戒退了就对了。哎、他戒退，可是把美国一个企业来台湾投资的有两项，你以为金武聪回来是环保署署长，美国环保署要来台湾了、啊？结果就是不是这个事情啊？是这个事啊？真的假的啊？然后 OK， 那为什么可以搞掉2000多万美金？啊，他就六七六七，他美国这个企业就是从地检署下去告嘛，哎。结果是这个检察官受了一个财团，台湾的一个财团嘛、哎、的怂恿，对，然后呢？哦，怂恿后跟他讲，如果这个事成后，我就给你300万美金，哎，啊、哦，我就给你300万美金，2000万台币，对，那个2000万美金，你刚讲，对，两千万，就是这个检察官在提三百万，300万美金嘛，是。啊！伊2000万，伊分伊300万美金嘛，所以一提，他有拿到手吗？现在我还在查，还在查、哦，这个都是有证有据的，他就是起诉我。他、啊、这个，啊，这参议员要来台湾开记者会，就来这两个要来揭发这个事情、啊，要揭发这个事情、啊、美国参议员不是像我们台湾的立法委员、哦哦、我们台湾立法委员出国是无人要无人要插伊哦。参议员是美国参议员来是咱的总统是要去。一定要接面的呢、嗯、他们是因为参议员来很多都当总统了、啊、你知道克林顿 啊什么都是当过上参议员、啊、我是说我们的立法委员是只有牛条来搭牛肉搞的会搞而已啦啊出国去就我就出道我是一条死鸡母啊好今天时间关系呢先到这边但是呢林瑞图的这个弊案呢我们好好的要去深入的来注意好不好今天感谢林瑞图到我们现场谢谢